边一边坚持跑步，还想跑得更多。这一自然的想法成了戒烟的重要动机，还成了克服脱瘾症状的有效手段。戒烟仿佛是跟从前的生活诀别的象征。我对于长跑原本就不觉得讨厌，但学校的体育课我却从来未能喜欢上它。运动会那些玩意儿更是让人厌恶至极。他们是上头强迫我们做的运动，那跑起来，逼迫我在不喜欢的时间去做不喜欢的事情。对此，我从小就无法忍受。反之，倘若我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在自己想做的时间，爱做多少就做多少，我会比别人做得更加卖力。我的运动神经和反射神经并非特别出色，不擅长那些速战速决型的体育项目，但是长距离的跑步和游泳与我的性情相符，我对此多少心知肚明，所以我才没什么不适应，将跑步当作生活的一部分，顺理成章地接受了。下面的话题跟跑步无关，允许我扯上几句题外话。在学习上，我的心态也相去不远。从小学到大学，除了极少的例外，学校强制学习的东西，我大体都提不起兴趣。我也告诫自己，这是非学不可的东西，该学的也大都学了，才好歹考进了大学。然而我几乎不曾觉得学习有趣，成绩虽不至羞于拿出手，但是因成绩优秀而受到表扬，或者某门功课考了第一之类的荣耀，却是从未有过。对学习产生兴趣，是在规定的教育体系大体修完，成了所谓的社会人之后。我明白，对感兴趣的领域和相关的事物，按照与自己相配的节奏，借助自己喜欢的方法去追求，就能极其高效地掌握知识和技术。比如说翻译记忆，也是这么无师自通的，说来就是自掏腰包，一点一滴地学了来，花费了许多时间，记忆才得以成熟，还反复出现过错误。可正因如此，学到的东西才更加扎实。成为职业小说家，让人觉得最高兴的是可以早睡早起。开店时代，上床就寝时已然是黎明时分，这样的事情司空见惯。12点打烊，然后整理、清扫、算账记账，为了缓解兴奋，还得聊聊天，喝点酒。如此一来二往，马上就到了凌晨3点，将近黎明了。常常是坐在厨房餐桌前，独自写着稿子，东方的天空渐渐白将起来。于是乎，一觉醒来，睁开眼睛，太阳早已高高悬在中天。闭店歇业，开始了小说家生涯。我和太太，最先做的事情就是彻底改变生活形态。我们决定太阳升起来的时候起床，天色变暗了便尽早就寝。这就是我们想象的自然的生活，正经人的生活。不再从事服务业了，今后我们只见想见的人，不想见的人则尽量不见。我们以为这样一种小小的奢侈，至少在短期之内无伤大雅。此话好像重复再三了。我本非善于同人交往的人，有必要在某个节点回归初始状态。于是，我们从长达7年的开的生活，急转直下改为闭的生活。我觉得，这样一种开的生活，曾经在我人生的某一阶段存在过，是一件好事。现在想起来，我从中学到了太多重要的东西。这类似人生综合教育期，是我真正的学校。然而这样的生活不能永远持续。学校这东西是一个进入里边学习些什么，
然后再走出去的地方。清晨5点起床，晚上10点之前就寝，这样一种简素而且规则的生活宣告开始。一日之中，身体机能最为活跃的时间因人而异，在我是清晨的几小时。在这段时间内，集中精力完成重要的工作，随后的时间或是用于运动，或是处理杂物，打理那些不需高度集中精力的工作。日暮时分，便悠哉，不再继续工作，或是读书，或是听音乐，放松精神，尽量早点就寝。我大体依照这个模式度日，直到今天。拜其所赐，这20年来工作顺利，效率甚高。只不过照这种模式生活，所谓的夜生活几乎不复存在，与人的交际往来无疑也受影响。还有人动怒光火，因为别人约我去哪玩呀，去做什么事呀，这一类邀约一一遭到拒绝。只是我想，年轻的时候姑且不论，人生之中总有一个先后顺序，也就是如何依序安排时间和能量。到一定年龄之前，如果不在心中制定好这样的规划，人生就会失去焦点，变得张弛失当。与和周遭人们的交往相比，我宁愿优先确立能专心致志创作小说的稳定和谐的生活。我的人生中最为重要的人际关系，并非从某些特定的人物构筑的，而是与或多或少的读者构筑的。稳定我的生活基盘，创造出能集中精力执笔写作的环境，催生出高品质的作品，哪怕只是一点点，这些才会为更多的读者欢迎。而这不才是我作为一个小说家的责任和义务，不才是第一优先事项吗？这种想法今日依然未有改变。读者的脸庞无法直接看到，与他们构筑的人际关系自是观念性的。然而我一仍旧惯，将这种肉眼看不见的观念性的关系规定为最有意义的东西，从而度过自己的人生。人不可能做到八面玲珑，四方讨巧，说白了就是此意。在开店时代，也是依据同样的方针行事。许许多多的客人到店里来，假如10个人当中有1个人说，这家店很好，很中我意，下次我还要来，就已足够。10个客人中只要有1个回头客，这店就能维持下去。哪怕有9个人觉得不中意，也没太大关系。这么去思考便轻松得多了。然而需让那1个人确确实实的100%的中意。经营者必须拥有明确的姿态和哲学，作为自己旗帜高高举起，坚韧不拔地顶住狂风暴雨，坚持下去。这是我从开店的亲身体验中学到的。《巡洋冒险记》之后，我便以这样一种心态写小说，读者也随着作品的陆续发表而不断增多。最令我欣慰的是我的作品有了很多热心的读者，以及说那1/10的回头客扎扎实实的在增加。他们耐心地等待着我下一部作品，一旦作品问世，便捧卷阅读。这种体系渐渐得以形成，而且对我来说是理想的，至少是令我非常舒畅的情况。不必成为顶级跑者，能按心里想的样子写想写的东西，还能过着与众人一般的生活，我便没有任何不满。然而后来，挪威的森林出乎意料的销路甚好，这种心情舒畅的标准被迫有所变更。不过那是很久以后的话题了。开始跑步之后，有那么一段时间，我跑不了太长的距离，
20分钟，最多也就30分钟左右。我记得就跑这么一点点，便气喘吁吁的，几乎窒息，心脏狂跳不已，两腿颤颤巍巍。因为很长时间不曾做过像样的运动，本也无奈。跑步的时候被邻居看到，也觉得有些难为情，就和为那个偶尔加在姓名后面的带括号的小说家头衔一样难为情。然而坚持跑了一段时间后，身体积极地接受了跑步这件事儿，与之相应，跑步的距离一点一点地增长，跑姿一类的东西也得以形成，呼吸节奏变得稳定，脉搏也安定下来。速度与距离姑且不问，我先做到坚持每天跑步，尽量不间断。就这样，跑步如1日3餐、睡眠、家务和工作一样，被组编进了生活循环，成了理所当然的习惯。难为情的感觉也变得淡薄了。我到体育用品商店去，买来了合用而结实的跑步鞋，便于奔跑的运动服，一块秒表，还买了专为初级跑步的人写的入门书，读了。如此这般，人渐渐演变成了跑步者。如今想来，最值得庆幸的是我的身体生得相当健壮，几乎1/4世纪，每天从不间断的跑步，还参加过好多场比赛，却从不曾有腿脚疼痛而不能跑的时候，并未好好的做准备运动，却从不曾出过一次身体故障，受过一次伤，生过一次病。我根本不是个优秀的跑者，却无疑是个健壮的跑者，这是我为数不多的足以自豪的资质之一。1983年新年伊始，我头一次参加了叫做越野赛的比赛。虽然只是5公里的短距离，却也佩戴着号码，跻身于拥挤的人群当中。预备跑了一趟之后深有感触，我还挺能跑。5月里在山中湖参加了15公里赛跑，6月想试试看自己究竟能跑多远，便独自绕着皇宫一圈一圈地跑，结果跑了7圈，35公里，速度也算可以，并不觉得苦楚，腿脚也不痛。这样全程马拉松我也能跑了。而刻骨铭心地明白了，全程马拉松中最痛苦的部分是跑过35公里之后，是后来的事儿了。看看这一时期自己的照片，身体远远没有变成跑步者的体型，练习累积量不够，必要的肌肉还没有练出来，手臂和腿一看便知十分瘦弱，大腿很细，与我现在的体型相比，简直不是一个人。长期坚持跑步，身体的肌肉形态会发生巨变，让人不免感叹，就凭这架势，居然还能跑全程马拉松。不过那时候每天跑步，同时感到身体结构日日发生变化，实令内心欣喜。即便过了30岁，我的身体依然还有改变的可能吗？这样的未知之处，通过跑步一点一点地得以揭明。不久，原来略呈增加的体重逐渐趋于稳定，每天坚持运动，适合自己的体重自然而然确定下来。最易驱动身体的肌肉开始显现，随即吃的食物也一点点发生了变化。食物以蔬菜为主，蛋白质主要靠吃鱼摄取。我一直不太喜欢吃肉，愈发吃得少了，少吃米饭，减少酒量，使用天然材质的调味品，而甜的东西我本不喜欢。已经说过，我是那种不与过问的话，什么事儿都不做，也会渐渐发胖的体质。
我太太却不管吃多少，不做运动也根本不会发胖，连赘肉都不长。我常常想，人生真是不公平啊！一些人不努力便得不到的东西，有些人却无需努力便唾手可得。不过细想起来，这种生来易于肥胖的体质，或许是一种幸运。比如说，我这种人为了不增加体重，每天得剧烈的运动，留意饮食，有所节制，何等费劲的人生啊！然而倘使从不偷懒，坚持努力，代谢便可维持在高水平，身体愈来愈健康强壮，老化恐怕也会减缓。什么都不做也不发胖的人，无需留意运动和饮食，并无必要，却去寻这种麻烦事儿做的人，为数肯定不会太多。因此，这种体质的人，每每随着年龄增长而体力日渐衰退，不着意锻炼的话，自然而然肌肉便会松弛，骨骼便会变弱。什么才是公平，还得以长远的眼光观之，才能看明白。阅读此文的读者，或许有人抱着这样的苦恼：哎呀呀，一不小心体重马上就增加。应当动用积极正面的思考，将此视为上天赐予的好运。容易看清红灯，就够幸运了。不过这么思考问题也不容易。这样的观点或许也适用于小说家的职业。天生才华横溢的小说家，哪怕什么都不做，或者不管做什么，都能自由自在地写出小说来，就仿佛泉水从泉眼中滔滔涌出一般，文章自然而然喷涌而出，作品遂告完成，根本无需付出什么努力。这种人偶尔也有。遗憾的是，我并非这类型，此言非自夸。任凭我如何在周遭苦苦寻觅，也不见泉眼的踪迹。如果不手执钢凿，孜孜不倦地凿开磐石，钻出深深的孔穴，就无法抵及创作的水源。为了写小说，非得奴役肉体，耗费时间和劳力不可。打算写一部新作品，就必须得重新一一凿出深深的孔穴来。然而，长年累月地坚持这种生活，久而久之，就技术或体力而言，我都能相当高效地寻找到新的水源，在坚固的磐石上凿穴钻孔。感觉一个水源变得匮乏时，也能果决而迅疾地移到下一个去。而习惯仅仅依赖一处自然水源的人，冷不丁的这么做，只怕轻易做不来。人生基本是不公平的，此乃不堪之论。即便身处不公之地，我以为亦可希求某种公正，许得费时耗力，甚或费了时耗了力，却仍是枉然。这样的公平是否值得刻意希求，当然要靠个人自己裁量了。我说起每天都坚持跑步，总有人表示钦佩，你真是意志坚强啊。得到表扬我固然欢喜，这总比受到贬低要惬意得多。然而这并非只凭意志坚强就可以无所不能，人事不是那么单纯的。老实说，我甚至觉得每天坚持跑步同意志的强弱并没有太大的关联。我能够坚持跑步20年，恐怕还是因为跑步合乎我的性情，至少不觉得那么痛苦。人生来如此，喜欢的事儿自然可以坚持下去，不喜欢的事儿怎么也坚持不了。意志之类，恐怕也与坚持有一丁点瓜葛。然而无论何等意志坚强的人，何等争强好胜的人，不喜欢的事儿终究做不到持之以恒，做到了也对身体不利。所以
我从来没有向周遭的人推荐过跑步。跑步是一件美好的事情，大家一起来跑步吧之类的话，我极力不说出口。对长跑感兴趣的人，你就是不闻不问，他也会主动开始跑步。如若不感兴趣，纵使你劝得口干舌燥，也是毫无用处。马拉松并非万人嫌疑的运动，就好比小说家并非万人嫌疑的职业。我也非经人劝说、受人招聘而成为小说家的，遭人阻止的情况倒是有，是心有所思，自愿当了小说家。同理，人们不会因为别人劝告而成为跑步者，而是自然而然成为的。话虽如此，也许真有人读了这篇文章，陡然来了兴趣。好啊，我也跑他一跑试试，当真练起跑步来。呵，这不挺好玩吗？这当然是不错的结果。果真发生了这等事，作为本书的作者，我也非常高兴。然而每个人都有对路与不对路之事，既有人适合马拉松，也有人适合高尔夫，还有人适合赌博。看见学校上体育课时，让全体学生都练长跑的光景，我便深感同情。好可怜啊！那些丝毫不想跑步的人，亦或体质不适合跑步的人，不分青红皂白，让他们通通去长跑。这是何等无意义的拷问！我很想发出忠告，趁着还没有出现问题，赶快取消让初中生和高中生一律跑长跑的做法。当然，我这样的人出面说这种话，肯定无人理会。学校就是这样一种地方，在学校里，我们学到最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最重要的东西在学校里学不到这一真理。任怎么说长跑和自己的性情相符，也有这样的日子。今天觉得身体好沉重啊，不想跑步了。经常有类似的日子，这时候便寻找出形形色色、冠冕堂皇的理由来，想休息，不想跑了。我曾经采访过奥运会长跑选手赖古丽岩，在他退役就任 SNB 队教练后不久，当时我问道：赖古君这样高水平的长跑选手，会不会也有今天不想跑了，觉得烦了，想待在家里睡觉这类情形呢？赖古君正所谓怒目圆睁，然后用了类似这人怎么问出这种傻问题来的语气回答。那还用问，这种事情经常发生。如今反思起来，我觉得这确实蠢问。当时我也明白，然而还是想听他亲口回答。即便体力、运动量、动机皆有天壤之别，我还是很想知道清晨早早起床系慢跑鞋带时，他是否和我有同样的想法。赖古君的回答让我从心底感到松了口气。哈，大家果然都是一样的。请允许我说一点私事。觉得今天不想跑步的时候，我经常问自己这样一个问题：你大体